不得萧庭，又怎能好得了？莫说皇帝如今不爱来朝阳殿，长此以往，我都要疯了。皇帝陛下眼下政务繁忙，来朝阳殿的次数事少了，殿下不要放在心上。婢子觉得，小皇子定会好起来，到那时。 皇帝陛下与您的恩爱也会如从前一样。那又如何？如今宫中莺莺燕燕，比比皆是，就容哪堪心言啊？陛下快来！贵人慢一点。陛下你快来呀！陛下你快来追我呀！哎呀！上来呀！ 陛下，陛下，你看，这多好看呀！看见了，哎呀，殿下，再好看也。